3位壮汉拿着铁铲在沙滩上挖坑，泥土下方究竟藏了何等生物，竟然让他们这么执着？随着泥土慢慢的被挖出，下方的物体开始显露出来。作为带头的大哥库里拉事先伸手进去拉扯，从形状来看应该是象拔蚌，由于埋藏的太深，一时无法把它晃动，只能继续将泥土挖深。只有体型庞大的象拔蚌才会隐藏得这么深，而它的滋补能力是每个男人所向往的。再次开挖过后，库里拉继续施展他强劲的臂力将其拖出。被一轮折腾过后的象拔蚌直接撒起尿来。此时库里拉的大表哥已经看不下去了，亲自下手进去里面掏。为了将象拔蚌拔出来，必须伸进埋藏象拔蚌泥土下方深处。从他娴熟的手势就知道他是一位老司机了。经过大表哥的一轮揉搓摇晃，反而使象拔蚌更加的坚挺。库里拉只好利用抽泥机将下方的泥土抽出来。由于剧烈的撼动使得周围泥土不断的坍塌，最终靠着库里拉和他大表哥2人的合力下，才将下方的象拔蚌给拖了出来。就这么一只2、3斤重的象拔蚌就消耗了他们不少的力气。经过清洗后的象拔蚌才呈现出它的真容。有了第一次挖掘象拔蚌的经验，利用胶圈固定象拔蚌的位置，这样挖掘起来就方便许多，同时也防止周围泥土坍塌下来。在库里拉不断的摇晃下，象拔蚌开始从泥土中脱离出来。大表哥也在一旁利用抽泥机减少泥土对象拔蚌的附着力，最终象拔蚌还是不情愿的被拔了出来。这只象拔蚌比第一只还要大。有了2次的经验，库里拉和他的大表哥接下来2人合作就默契许多。一人单手抽取下方的象拔蚌，另一人就开始抽取泥土来减少象拔蚌与泥土之间的附着力。没有泥土的附着力，象拔蚌只能接受被拔出来的命运。挖掘出来的象拔蚌一只比一只大，用铲子挖掘泥土的过程中，也要时刻防止将象拔蚌的肉质挖坏。紧接着库里拉就施展他强大的臂力，象拔蚌最终还是经不住库里拉的软泡硬磨，虽然外壳有点稀碎，但大体还是完整的。被挖出来的象拔蚌摆满了一地。紧接下来的挖掘工作由库里拉和他的弟弟进行磨合。很明显他弟弟的操作确实生疏很多，连抽泥机的把柄也弄掉了。最终还是换了大表哥上场。经过一轮的挖泥和抽泥的程序，库里拉因为力气消耗殆尽，最终还是由大表哥亲自出马。经过一轮的软磨硬泡，象拔蚌最终不情愿地被拔了出来。收集足够多的象拔蚌后，他们开始将挖出来的泥坑回填。好了，视频就到这里了。世界因为有你才会变得更精彩。